啊，在外边。来了，都整过来了。我想拍一张图。哎，要给你拍一张吗？好，来吧，Harry，准备好啊！我 Harry 哥这个表情，有点 chill 了。你像个大爷，你别 chill 了你。白天晚上。白天，再来大白天就是最大的太阳，大白天然后正常晴天多云啊。下一张啊，就是成功。没跟我好点没啊？给我拍一张。你看我刚刚一直在试，因为白天是黑的嘛，刚刚拍的是白的。不晕了。你知不知道你情绪很外显哎？是吗？融化了的。我们凳子还不够哎，我们去那边吧。走吧。爬升米我得带。你拿这个，我拿那个。go。你憋着不难受啊？难受啊。对呀，那你为什么要憋着呢？因为我是一个自我消化的人，我不想说出来。我觉得没必要。没必要的点是什么？不想说。你先说，你想说什么？我没有想说什么呀，我就觉得，我肯定还是希望我们不管怎么样都能坦诚的去面对对方啊。我很坦诚，我从头到尾都很坦诚，要不然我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所以就其实是到现在还是不太理解，就是说我们之前聊的那些事情是吗？就你觉得爆灯意味着什么？其实爆完灯之后，其实我不是也有跟你说我愣了很久吗？我其实当时也有在想，就是我们以后将要面临的很多问题，但是我觉得我不会对你所做的所有行为我有任何的不真诚，你也看得出来这东西我是演不出来。我想知道你当时有没有看出来，其实我很不想放气球。我看出来了。所以结果是我愿意为了照顾你的情绪以及你的对未来的一些想法，我选择退了一步。但是你有没有想过，那个是我委屈了我自己，我觉得我们之后还是有可以接触的机会以及有相处的机会的。其实我一直没有跟你聊的是我现在的实际情况，就是我从小屋出来之后，因为我们公司多了一个海外部，然后我甚至都不知道我下个礼拜人在哪。那你觉得这个东西会有什么阻碍吗？其实我这段
所有时间我一直都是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理想和现实中间，它还隔着一个词，那个词是生活。我知道理想状态下，我们从那种状态里出来，如果说真的在一起了，起码这段时间，我们肯定会过得很开心。但是，将来呢？那又怎么了呢？就是对于我来说，如果一段感情你都没有办法尽到去陪伴对方的这个义务和职责，那其实这段感情我觉得它达不到。我说白了，我也清楚，确实是在小屋里我们相处的节奏和我自己知道我自己在现实生活中我的生活情况，它就是有很大的偏差。我完全可以接受，因为我也想要再更多了解一下，之后再选择一个结果。因为其实对于我来说，我们现实情况遇到的问题就是，在我现在这个年纪，就是这么一个上不上下不下的年纪，再加上我现在的工作生活其实是不稳定的，你也处在你自己现阶段的一个很重要的分水岭上面。说实话，真的我不希望看到我们最后的结局是那样。那样？因为我没有办法对一个我爱过的人，我还要继续跟他说分开。所以说我在决定在一起之前，我一定是会想很多的。我已经不是在那个我还能再把南墙撞破，我撞得自己头破血流，然后第二天起来拍拍自己说没事的那个人了。但是我也是这样的人。那你既然没有做好这些准备，你为什么要爆灯呢？那你不觉得这是对我的非常不负责任吗？是，我承认这个。后来我也在反思。所以你爆灯的时候冲动了一回，冲到一半没劲儿了。我真的觉得我很累很累。我这次飞云南之前，情绪真的已经很不对了。我知道你的那个情绪，我在之前我没有很好的去帮助你去消化，因为这方面我真的是已经这件事情它并不是只有你一个人在难受。但是我想不通，你如果真的这么犹豫，你为什么会去爆灯？
我确实人生活了20几年，那是我唯一一次冲动的时候。因为我之前刷到过一些片段，刷到我给你校徽的时候，当时刚更新没多久，突然有一条弹幕说王乐成还了他一个爆灯手链。我当时坐高铁上，我一整个爆哭，我就是想不明白。然后前2天播到爆灯，我当时从学校走回家，我刷到那些片段，我也是一边哭一边走。谢谢。没哭，没哭，为什么？下雨了。眼睛进沙子。因为其实，在当下，我为什么选择去报的那一刻，我就是觉得，我希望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就是尽可能的，我给到所有我最好的能够给你的一些东西，就包括后面我给你准备的那些礼物一样。可是，爱情过了之后，就是感情的生活。因为其实我后来想的就是，如果说我们能回归到朋友状态，我不是说跟你老死不相往来。啊。好热。哎。你累了吗？我一整天都很累。走了。拜拜。拜拜。